这个是要干什么？拉杆，拉杆。拉机头的。哦。调机头中心的。就只有这边还是两边都有？两边都有。现在就是把那个移过来是吗？这是什么？哦，这是我们就是出厂会绑这些哦。可以了啊。有航吊的话就用航吊吊一下，没有航吊的话就要用叉车。哎，中间这个轴是我们的吗？这个会给他配吗？每台机都配有一个。都配了哦。哦，小心小心。好。你要小心你的脚哦。就是有叉车就叉车移动，没有叉车就是有航吊就是航吊嘛哈。需要帮忙吗？这个就是为了让两节连一起的是吧？对。要弄到哪个就是程度才是？这里平就可以了。哦，这边平是吗？可以锁紧了。哦，我再把这个缓慢的放下来。
水平了哈。你要调的，它要装上刀再调的。哦，好。这里只是先固定一下。好，先固定好。这上面有线标是吗？没有线标。那没有线标，我到时候怎么给客户？你要线标，你到时候你打一点了，我拿胶布给你缠上去。好，肯定要做线标的，不然怎么接啊？长的最长的就接这边最短的嘛。啊。不，这个一定要线标的。到时候你打这个线标，我给你。好。我给你贴上去。好。拿这个线标。目前这些现在是没线标的，等就是我们要发货之前会在这个线上面就是标好线头、线标。这个有线标了吧？这个有。不能，这个有线标的。好的。地线就接地线。我们找个螺丝钉。要再锁紧是吗？这个要再锁紧吗？锁也行，不锁也行。好。这就等于说是客户那边要自己接的电源线。你小心点。电源是接在那边有个槽是吗？有个孔，这里有个孔。那我过去一下。好。哦，位置有限哈，只能这样子。要拉进去吗？黑色的要进去吗？
里边有线标吗？有，这里有。好。这里有线标。我给你打个光啊。这个接线标跟刚刚外面那个在接是一样的哈。一样的，它上面标的，不用，这个是你的主电源啊。嗯。主电源那个 L1、L2、L3这个火线。嗯。N 是明线吧？好。看不着。是这个哪个底下？哦，看不着。嗯。接主电源，好，可以。电闸是不是得弄下来？不用哎。这样就好了。在这一边呢。啊？这边。然后。这里。哎。主电源打开。哪里？这个。等一下，我那个。哦，好。好，主电源打开。嗯。看这个。亮了是吗？看这个相序保护。啊。红灯就不对。哦，红灯就不对是吗？对，红灯就不对。啊。红灯不对的话，我们要重新接线。然后我们就把这个随意两根对调接是吗？火线呢？随意对调就好了。好。随意两根对调一下。变成绿灯就对了是吗？对。好的。是绿灯就对，然后就把所有的开关都打上去。好。好。好的。这条是气。要接了是吧？对。你气管就插到这个三通上。你气管就插到这个。进气。对。哦。这个够了，这都有3米了。再多来点也可以啊。就接外延。
大车嘛，大车。这个要拉下来，这个推上去。哎，要给它拉下来吗？推上去。哦，推上去是吧？对，等装完刀，之后，然后再把它放下来。好。你现在是要把这个气给它关掉哦？对，把这个手拉阀给它推上去。好的。这段这边来吧，这个。嗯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夹刀的是吗？对，护刀的夹具是吧？对。这样放着之后，然后放到后面来嘛，够不到。哦。哦，它是这样子的。对。步骤还挺多的。你等一下，那我拍一下，然后这里啊，这里就放什么？不要放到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液压气缸的阀。液压气缸的阀是调哪里？你这样这样就是飞轮了，飞轮这样就往下降，锁紧之后它是往上面升的，那个拉下来。我没太懂什么意思。这个，飞轮是哪一个？这个飞轮的升降阀。就是那个转动的，就是调这个轮子的是吗？对，它就会降下来。好的。我们首先要给它降下来是吗？首先要降下来，你要装刀的时候装的。好。这个是干什么的？这个是手动对调的，要翻开之后要把这个翻起来之后，我才能调，才能装刀。有个没剪是吗？这干啥？显示屏要先打开是吧？对。进入运行环境。稍微点一下。好。那就点正向摆动。正向点动。拔升。你要把气先给它就是没用之前先给它扎起来是吗？扎起来。它是装这个。好。啊？它现在不是报警吗？先把它屏蔽了。复位之后，然后就点得动了。
哦哦哦，可以动这个了。对，这个是干嘛用的？就是调到位置的是吗？没有，你要哦，我要先给它移过去，先移过去，才能这个才能才翻翻穿得起来。哦，这个给它摆一下，让它过去。让它过去不用撞到。好的。把线翻过来。嗯。小猪。好。哦。每次换刀都要这样子吗？啊？每次换刀都是这样子吗？对。把金刚砂轮拆掉是吗？对。只拆掉一个还是2个都要拆？拆一个，拆下面这个就好了。好。然后我们去拆刀。嗯。把门打开了。这个也要拆。好的。大概什么？就大概调一下。哦。这个是怎么看出来它不平整啊？现在那里不是斜的吗？哪个？这个是斜的吗？啊。它会撞到嘛，然后就调嘛。哦，这个有点斜。对，往外面顶的话就。你是说往右边吗？调这个螺丝。对，往后面顶的话就调这个螺丝。两边都要调哎。哦，你这样子它就会自己摆正了哎。
这样就 OK 了吗？差不多。嗯。啊，碰到就好。碰到哪里？不要让它碰到，让它居中是吗？对，让它居中，哦，明白明白明白。到中弄去。啊。就这样。它这个炉子就这样埋上，你这个热周机跟这个大机的都是平的，平的你就玩一小时了，那个没有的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也是护板。啊，护板。哦，一个护上面，一个护下面。上下弄一对的。哦。妈，我这样拍不着。对面拍吧，我去对面拍哈。你的热周机跟后面是平的，你看看。抓。人你看不是正能量，偏一点啊，偏一点，偏一点。那我先算个构成。我在买小人上个，你那给我给俺来上忙。像橙色的这个东西会容易坏吗？这个配的有，一般调好了不容易坏的，用1-2年它都不会坏。好。前面不能正人就是的。这手要是胖一点的都伸不进去。啊，先这样是吧？啊？这个拆掉是干什么？装刀了，是装刀了。那下面这个也得拆掉喽？对，上下都得拆。现在准备装刀片。装的时候先把下面塞进去啊。啊，先弄下面。对。好。从下面塞。哦，一边卡一个。哦，这边也有一个保护的那个橙色的，左右两边都有。哦，上面也有，下面也有，上中下，左边有三对，左边有3对，右边也是3对吗？4对。4啊？4对，这里还有一对。哦，底下还有哎，1、2、3。这个。左右各4对是吧？1、2、3。对呀，这里只有3对。哦，这边有3对，这边有4对是吗？
这个是要用手给它弄进去的哦。对，慢慢烤。好。左边先给它卡进去，再卡右边是吗？哦，所以我们刚装的这一套是等它弄好之后再给它锁紧哦。对。还要调。好。调完再锁。好。要给它拔高。让它整个就是都套在红色的轮子上。所以换刀就是都是要手动去调整。对。是不是的轮子得再降一点？对。哦，轮子如果太高的话，轮子往下降。可以通过这边顺时针。这样的时候不要撞到这里就可以了。哦，好的，这样的时候要注意。对，不要撞到。哦，来，我给他一个特写。哦，不能撞到这边哈。好。就弄进去的时候，基本上就是已经就是挺紧的，是吧？对，差不多上下都平就可以了。啊？差不多上下都平，好。平着轮子就好了。好。这个是靠手感去感觉的吗？套上去就可以了。啊？套上去就行了。套上去就可以。这个是自动效中的。自动测中心是吗？对，它不像那个小的。哦。一样你去调。嗯。那你现在是要锁紧这个保哦。差不多锁平就好了。嗯。锁平它。好的。我把那个。哪个？显示屏这里。然后把这个反向，对不对？对。反向是可以让它往好。点回来就为了。这个是要为了检查什么？为了安全起见，等下我要把刀片撑起来了嘛。好。万一这里我们只是大概调了一下，万一它不中的话，刀一崩就崩到夹子。哦，好。然后我们确保这里锁紧来。等一下，确保哪里？这个。确保这边是锁紧的状态。怎么确认它是锁紧的？拧不动就好了。拧不动就是锁紧。好。拧不动就好了，然后就把手拉把它拉下来。哦，好。然后刀片就会升了。刀片它会自动升。对，刀片自动升到，我们的气压一般都调到10。气压升温了，它就不会再响了嘛。哦，明白。自动升，气压调到10，它就会自动关闭这个声音。对。然后。这里就跟手动转一下。手动转。对。手动转2圈，它自己会效中的。哦，好，自己会效中。转2圈可以了，就把这个让它转2圈就可以了。哦，让它转一下。对。就是这个是锯带开。对。锯带开就会自动转一下。
关了。哦，然后就给它关了。嗯，好。那现在这个情况就是刀片已经装好了。对，现在刀片已经装好了，然后就把这个护条调一下。这些防护的这些，这里刚好平着它就可以。好好好。然后我就把它锁紧了。嗯，是左边的没动过，它就不需要再锁紧，右边的这些都要稍微给它锁一下，是吗？对。好，你去那边锁，我在这边拍。调下面这一块，四户飞户啊，稍微有一点点缝。好，四户飞户。对，感觉贴上去了，但是又没贴上去。好的。其实需要锁的就是下面这个跟上面那个，其他的没动过的都不需要动。好，给它扣紧。这转一下，确保刀会动就可以了，不要锁刀。好的。然后锁。确保刀会转就好。好，这样确保刀会转就可以。再把刚刚拆下来的金刚砂轮下面那个金刚砂轮再往回装。砂轮装到刀片是它装不上的。啊，明白。对应的。对应的给它。磨刀。退出是什么？磨刀退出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它这个电机。它这个电机往后面退。磨刀退出，按一下。一直按。一直按。对。它是会转变它的角度是吗？它不是会转变角度，它会前后移动。前后移动。它现在就是往后移是吗？现在是往前。上下是反着的。那这个角度的话是怎么去感受它？角度啊，角度是调好的，出厂前就已经调好的。就是这个金刚砂轮装上去之后，不需要额外再调了是吧？不用，只需要给它锁紧就行是吗？对，只要往前往后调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让它保证磨得到刀就可以。角度是定时调好的。好的。然后呢？然后我们调砂轮之前呢调砂轮之前一定要把刀座气缸给它点进去。刀座气缸是哪里？这个它是可以退跟进的。刀座气缸怎么知道它点进去没有？这里啊。就是往里来，我拍一下这个动作哈，来，好，继续你这点。
OK，往里，好。对，一定要点进去。好，一定要点进去，这个一定要点进去。对，永远调砂轮都要点进去，不好管啥时候调都要点进去。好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就进刀了。嗯。进刀是又可以转了是吧？你点进刀的话，它就是又开始刀片要转动了是吗？没有。啊？它是砂轮前后移动。哦。前后移动。它现在不是磨不到吗？你需要一直点了它磨得到。好，那你点。对。哦，就是一直按着是吗？对，一直按着它会。一直按着它会自己去调整。它进的慢，它会一直进。我要这样角度拍才能拍得全你2个动作。现在它就有这个声音是吗？对，能磨到了。啊，好，好。手感受一下，然后我们再调下面这一个，哦，下面这个也是，这个是上面的刀，这是下面的刀。砂轮。哦，说错，是砂轮。砂轮。嗯。OK。感受一下，2个力度差不多就行了。嗯。好，2个力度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嗯，好。我就把气管要摆好了。好。气管是吹灰尘的是吗？对。一个吹上面，一个吹下面喽。没有，这个是吹这个护板的。吹护板哦，吹护板上面的。对，然后这一个是差不多勾到砂轮里面，吹砂轮里面的灰。好。然后这个就吹这也是吹护板。对。哦，明白了。就一共有4条，2个吹护板，2个吹砂轮。对。这个就这样吹。好的。有个毛刷要装上去。毛刷有个特意装的位置是吗？对。这里。好，毛刷是刷什么的？刷刀片上面的是吗？刷磨刀灰的。哦。刷灰尘的。不然我们的纸会脏。对。那它也是要夹住，就是这个刀片咯。刚好这里有个缝嘛。啊。塞进去就可以。好。这里刚好平。嗯，好的。好。好，开始关门，锁这个透明的板是吧？然后就，先把它退出来。退哪个？这个。退出来。对。就是装磨刀石的时候一定要进，然后装完之后。调砂轮的时候一定要进。进哦，调砂轮一定要进。然后我们就开始来试一下。好。哦，开始转动刀试一下，测试一下。对。然后。按顺序来。好。先点它。好。然后再点磨刀变平。磨刀变平。转了。哦，磨刀变平，砂轮就开始转。好。再点。这是什么？刀做进。对，刀做进也就一样。好，哦，开始在磨刀是吗？对。差不多了。先给它退回来，然后再一个一个关。好的。然后再把磨刀检测，刚刚我们是屏蔽了吗？好，再打开。取代检测，好。然后再点手动，我们现在就要调刀了。点摆料，正向点动。
那就慢一点，稍微点动慢一点，点一下，点一下，它就稍微慢一点。嗯。现在是在调刀，这个调刀要看哪里？看这个刀片跟夹具。啊？对。刀片跟夹具。对，现在不是不够了吗？嗯。那现在它不在中间。哦，要让它居中，就是一定要让它在就是这个夹具，还有就是这个夹板夹这个铝，这是叫铝型材吗？这个是铝材。嗯。它现在不在铝材的这个中间，对，这样子过去会刮到这个铝，会刮到这个铝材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就是调，现在要调哪里？调丝感。调下面的丝感是吗？对。还是要调这种丝感。好，我过来。这个是第一次才需要这样子对吗？还是第一次，后面就基本上不需要调丝感的，对。后面都不用调了。好。你一次定好位以后换刀，它还是那样，它不会动。好，明白。第一次才需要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调刀的时候要你去反复调一下丝感。它是一定要居中，还是说能刀切得过去就可以？居中最好啊。哦，明白。看一下，差一点点不？也是一样的，慢慢点。哦。慢慢点这个正向点动。摆料正向点动。好，摆料正向点动，先慢慢点动，看一下刀片是不是在正居中的位置。哦，现在就是正中间，刀片。我看是感觉是在正中间的。好。哦，是正中间之后就把这个丝感给它锁紧。对。以后就不需要换刀的时候就不需要再去调这个丝感了。好。好的。好。再然后呢？就把盖子给它装回去。这个口子在下面。再把这个给它搬回去。哎呀。然后现在是锁这边的是吗？还是这边这个刀？这里先把这个推料气缸。推料气缸装上去。
就把我们就是原先有绑的这个扎带都剪了。这个是之前刚刚把那个屁给扎起来的。哦，这短的是扎这边的。对，长的在这里。OK。这样就完全装好了是吗？对，螺丝带。哦，这个。这个板，这好像最后一步了吧？还有4条长的4条短的是吗？4条短的，长的就锁在后面。这个就是我们海运的时候，这个应该不会拆掉吧？这个。对。海运的时候拆了。会拆吗？到时候我拆机的时候我就拆出来了，拆出来放到这里。嗯。然后这4个短的。嗯。短的是锁在这里的。短的是锁机头的是吗？对。长的是锁后面的。对，锁机身的。这个就直接就是这样锁，是吗？不需要再怎么测水平了吧？只要你刀片它这个居中的就不用调整。哦。4根长的螺丝是不？对。4根长的是锁这个机身，然后呢，4根短的是锁机头。就是防止它打滑呀。防止机器打滑是吗？对，因为有些它那个地板。嗯。很滑，你不锁，机器开着会跑的。好。
过来了吧？我不过去了，我就这样子拍一下就行。拧回来吗？好，那没事了。测一下哈。点整机运行。整机运行，先空机运行看一下哈。空机就是开起来的了。就是空机运行了哈，它会有推子的动作喽。感应一下。我们有电眼是吧？让它就是测一下。好。正常的就可以开机了。这样子就是动作，先空机运行一下，这样就是整机是调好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就是放材料，让它整根走完一下。这是把材料给它往外推。